哈利路亚！亲爱的弟兄姊妹与慕道朋友们平安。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是《日夜流淌心中的甘泉》这本书中7月24日把脚站在河水里这篇灵粮。本篇背诵金句约书亚记3章13节。等到抬普天下主耶和华约柜的祭司把脚站在约旦河水里，约旦河的水就是从上往下流的水，必然断绝，立起成垒。摩西带领以色列民出埃及时，神必是体谅他们对神尚无信心，就在过红海当下，先叫摩西举杖使海水退去，而后海中出现干地，才让他们走下去。但是40年过后，当约书亚带领他们要过约旦河时，神对其信心的要求就比40年前大多了。这次神要求抬约柜的祭司必须先凭着信心将脚踏入河水涨过两岸的约旦河，湍急河水才会全然断绝，立起成垒，让以色列民从干地上走过去。虽然是祭司先起带头作用，抬着约柜走进约旦河，但以色列百姓也不能只待在营中闲着，坐等神为他们把约旦河水吹去方才起行。他们也需预备自己，整装待发，开步拔营，所有队伍排列整齐，跟着抬约柜的祭司走到河边，凭着信心准备过约旦河，道路才会为他们开启。纵使当时约旦河水滚滚滔滔，尚未有退去的蛛丝马迹，但他们必须相信神，凭着信心前行。如果到了河边，他们依然只是想停留在那里，等神把河水分开，才要伸足下水，必定等不到神迹。只有在河水断绝之前，开步举足涉水，约旦河消退的神迹才会为他们显现。我们今天也该学习以色列民过约旦河时的信心，他们聆听神的话语，抓住神的应许，跟着抬约柜的祭司前进，丝毫不被约旦河水的汹涌吓退。我们现今信主，远比前人轻松，更不该在遇到困难、拦阻、挫折、威胁、危险时就害怕退缩，反倒应该感谢赞美，积极前行。今天教会推展各项圣工，难免遭遇困难与阻挡，但那正是神试验我们信心大小的时候。千万不要一遇到险阻与问题就失去信心，退缩逃避，怀疑神的带领，不敢勇往直前。人的小信与惰性常让我们期待神先开通道路，挪去所有的拦阻与难处，才要往前走。这是最大的错误。如果每一次都要神先挪走困难，才敢勇往直前，那就不需要信心了。神最要求信心，我们一生信仰的路都该凭着信心前进，好像没有拦阻一样。这样每一条因信而来的康庄大道，必在人看为不可能当中大大敞开。